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北京语言大学的骆建飞老师，很高兴有机会给大家介绍中国人的姓名文化。如果你是一个留学生，你想学习中文的话，那么最好有一个中国名字。如果你拥有一个地道的中国名字，这会给你的朋友、老师留下深刻的印象。你们看，你们知道这张照片上的人是谁吗？照片上的这个人是瑞典人，是瑞典最有影响的汉学家。瑞典汉学能够作为一门专门的学科，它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。他有一个很好听的中文名字，叫高本汉。同学们看，这个名字很有意思。高本汉的发音跟 Cargun 的发音差不多，但是他却有一个汉字，正好符合了他作为汉学家的特点。这样的名字就是一个很好的中文名字，让中国人很容易记住，又跟原来的发音有关系。留学生如果要取一个好听的中文名字，要注意什么呢？很多留学生为了方便，就用自己的英文名字发音来取名字。比如 David 就叫大卫， Mike 就叫麦克， Paul 就叫保罗。这样取名字虽然方便，但是中国人一听就知道你是一个留学生，而且听了以后印象不深刻，下次见到你可能还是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。那么一个留学生应该怎么给自己取中国名字呢？怎样取的名字既符合汉语姓名的特点，又能跟自己的发音有联系？这就要了解中国人姓名的文化以后才能明白。下边就请同学们跟着老师一起来了解中国姓名的文化。我们刚才说了姓名，那么当然就包括姓和名。我们先说姓，中国人的姓大概在5000年以前就存在了。中国的姓最早都是女字旁的，比如中国最古老的姓姬、姚、姜等等。中国的姓大部分都是一个字的，也有一些两个字的。一个字的我们叫单姓，两个字的我们叫复姓。比较常见的单姓有李、王、张、刘、赵、陈等等，相信你们的中国老师里边就会有这些姓。复姓比较少，比如司马、欧阳什么的。中国人的名字有什么特点呢？刚才我们说了中国人的姓，下边说说名字。中国人的名字，汉族人一般习惯用一个字或者两个字，比如成龙、李小龙这样的名字。除了姓以外，龙是一个字，小龙是两个字。中国人的名字一般都有一定的含义，中国人也会把汉字的很多元素都运用在名字之中。中国人给孩子取名字也常常会寄托一些寓意在里边。比如有一位名人，他给男孩子取的名字是这样的，你们看看能不能发现什么规律。张宗和、张银和、张定和、张宇和、张环和、张宁和。同学们一定发现了，他们名字的第二个字都用了一样的偏旁，我们一般叫宝盖头。
我们在学习汉字的时候，知道家这个汉字就是用的宝盖头，就是说父母希望这些男孩子都能留在家里。你们说取这样的名字是不是很聪明？刚刚说的这家人，他们给女孩子取的名字是张元和、张允和、张兆和、张冲和。这次你们猜猜这些名字有什么意思？这次有点难了。你们看这些名字的第二个汉字，他们都有一个儿字。这个儿字看起来像两条腿，这是因为女孩子以后会嫁给别人，离开自己的家，就好像用腿走路一样。中国人在称呼别人的名字的时候有什么讲究呢？在中国，如果是长辈或者受人尊重的人，我们一般不能直接称呼他的全名。比如你的老师叫王一鸣，你一定不能说王一鸣老师我有一个问题这样的话，这样显得很不礼貌。我们应该只称呼他的姓，叫他王老师就好。当然如果在场的老师有好几个姓王的，这时候你强调哪一位王老师的时候，补充说明一下他的名字是可以的。中国的小孩除了有一个正式的名字，比如上学用的名字以外，还会有一个小名。父母在家都会叫孩子的小名，显得很亲近。如果父母在家中叫自己孩子全名的时候，说明父母可能要发火了。中国人的姓和名都有很多讲究，相信同学们学完本课以后会对中国人的姓名文化有很多了解，也能给自己取一个更好听的中国名字。好了，今天的课就讲到这儿，谢谢同学们，再见。下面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小练习。一，下边哪一个可能是中国最早的姓？ A 张， B 姚， C 王。正确答案 B。 二，中国人的姓一般都是几个字？A 一到两个字， B 三到四个字。正确答案 A。 三，下边哪一个是礼貌的称呼？ A 王老师， B 王宝利老师。正确答案 A。四，在家里父母一般叫孩子什么名字？ A 小名， B 全名。正确答案 A。 五，下边哪个名字看起来像中国人的名字？ A 大卫， B麦克， C 林云。正确答案 C。